你见过这么聪明的北极熊吗？只见他后腿一夹，前腿一扒拉，瓶盖就开了，然后就来个一口闷。为啥说他聪明呢？你给他一大堆饮料，不管是啥包装，他只喝可乐。好家伙，你这是收了赞助商的小费吧？隔壁的大黑一看，立马就不乐意了，凭啥风头都让你抢了，看我不给你来个狠的。因为这两只黑白神兽，很快动物园就出名了。话说这俩神兽为啥那么聪明呢？今天给大家带来秘密动物园，来看看动物园里的秘密，笑料百出。如果喜欢，请您别忘了点个订阅。就这样，每天动物们还没营业，门口就排起了长队。但是你肯定想不到，这个动物园其实在半个月前差点就倒闭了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二蛋的老板以低价买下了这个动物园，对二蛋说，如果你能在三个月内把动物园救活，保证给你升职加薪。二蛋一听有这好事，那必须得答应啊。等他到了动物园，他就发现自己高兴得太早了。原来动物园欠了一屁股债，动物们都被拉去抵债了，现在不要说动物了，估计连个耗子都没有。一番盘点，二蛋发现现在就剩下一只北极熊，还是患有抑郁症的，三个被欠薪的员工，还有一个老园长。二蛋有点懵，动物园没有动物，这叫啥动物园啊？不过二蛋那可不是人，呸，不是一般人，他马上就想出了个馊主意。你们看我像不像一只可爱的小脑斧？滚一边去，信不信老子给你一板斧。哎呦我的妈，没文化真可怕。于是他就带着大伙找到了一个道具鬼才，定制了几套仿真动物服装。接下来他就安排大家进行模仿训练。模仿啥呢？小庄为了练习底盘，每天都在撸铁，这一拱一拱的，不是抽筋儿，是在练习熊爬。这大半夜的把猫都吓傻了，这可不是慢镜头，估计买烟的大哥现在很想打人。转眼就到了实战演习，刚穿上道具服，几个人就开始骂骂咧咧，这他们是要给我们闷骚了呀。园长，你穿的狗模狗样的，出的主意咋就这么不是人呢？你为啥不过来演呢？那啥，我不得掌控大局，做统一指挥吗？很快第一批客人就上门了，小朋友们看着一动不动的树懒，这玩意儿咋这么懒呢？没意思。接着就准备去看狮子，结果狮子也一动不动，他不是不想动，一动就穿帮了呀。看这猩猩多么活泼可爱，猩猩你收着点，这么兴奋干啥呢？最后就是北极熊了，这北极熊咋还害羞了呢？一天下来，这把大伙给累的累成狗了都。为了增加和游客的互动性，第二天二蛋亲自到现场指挥，你们这是干啥呢？咋还干上了呢？咱能不能别那么暴躁？熊熊你别害羞啊，出来溜达一下嘛。眼瞅着动物园慢慢有了人气，二蛋又定制了一头长颈鹿。咱也不知道他是咋想的，这玩意儿可怎么假扮？别说他还真有办法。这天大壮不知为啥穿着猩猩服，把小朴的超市给砸了个稀烂。很快片儿警就赶到了现场，听完小朴的描述，那谁能信啊？你说猩猩砸了你的店，有啥证据没？有，但是我说监控电脑被猩猩抱走了，你们能信不？结果小朴就被教育了一顿呗。气呼呼的小朴想去动物园讨个说法，结果刚进动物园就碰到了树懒秀娥。秀娥怕穿帮，吓得撒丫子就跑。我擦，树懒跑得咋比兔子还快呢？这肯定是有事儿啊！小朴立马就追了上去，哪成想晕晕乎乎之间，他仿佛看到了一只狮子和北极熊走了过来。原来秀娥和小朴正在谈恋爱，哪成想这家伙吃干抹净就要和他分手。大壮作为一名不服气的备胎，早就想找机会弄他一下子了。醒来的小朴一看是这么个情况，也没敢提什么过分的要求，就让大壮道了个歉，自己也保证绝不会把动物园的事说出去，毕竟自己的超市还得靠着他们提升 GDP 呢。没折腾几天老园长就累病了，这可咋整？本来就没几个动物，又少了北极熊这个主力，那哪行啊？于是二蛋只好亲自上阵，难怪几个人骂骂咧咧，这衣服太特么热了，二蛋感觉自己都快熟了。等游客一走，他就想找点水喝，但水瓶子早就空空的了。于是好巧不巧，这一幕被游客给拍了下来，还传到了网上，然后动物园就成了网红打卡地。好家伙的，咋还歪打歪着了呢？凭借着出色的表现，二蛋成功的升职加薪。让人意外的是，老板却说要卖掉动物园。
原来这一切都是他的阴谋。他利用自己律师的身份收到消息，有个富婆想在这里建一个度假村，于是便低价买下了这个动物园。之所以让二蛋把这个动物园盘活，就是为了狠狠地敲一笔。这把二蛋给气的，老子累死累活的半熊熊，你特么却把我当猴耍。得知真相后，他决定和大家一起反击。第二天，他们取消了门票，让游客们免费入园，大力宣传保护动物和环境，抵制暴力拆迁。收到消息的老板立马就急了眼，这他们是要破坏我的好事啊。他立马杀到了动物园。没错，昨天他就从小朴那个渣男口中得知了动物园生意火爆的原因。他想当众拆穿这个骗局，于是直接进入了北极熊的领地。他做梦都想不到，今天放出去的可是真的北极熊啊。熊熊一看，或者是给我上菜了呀，那还不直接扑上去。眼看老板就要完犊子，二蛋穿着道具服走了出来。熊熊一看，哟呵，竟然有个花姑娘，那就扑你吧。好在二蛋身手敏捷，成功来了个熊口脱险。不过假扮动物这个事也算是彻底穿帮了，最终动物园还是难逃拆迁的命运。没办法，二蛋只能鼓起勇气找到了那个富婆。他说，我不想努力了，呸，我有个好主意。如果你在度假村里建一个野生动物园，这样不仅可以招揽生意，还可以提升公司的良好形象。富婆一听，这主意不赖嘛。于是动物园就被改造成了野生动物园，让动物们有了更好的生活环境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的话点个订阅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